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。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举杯笑迎客四方，古今中外四千样。请君共谈稍作伴，苦乐忧患世间长。Hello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因为呢，我想念的第一首诗呢，是想把葡萄念进去，因为我们在葡萄牙，以葡萄牙为基础的频道。但是呢，我也想不到其他的，所以只有这个打仗的。反正我也是远征了，对吧？从地图上来讲，葡萄牙是离中国最远最远的国家，最西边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再一下后面那首诗呢，是我自己写的，虽然是很打油吧，但是呢，表现出我的想法。希望呢，大家能够在这里跟我一起聊聊天，听我叨逼叨。所以希望你订阅，我们一起在这一场风花雪月的路上共作伴吧。Bye bye everybody.